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关注鲲鹏 Talk。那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小米今天开源的小米 MIMO 2.5。那它除了开源之外呢，它开通了然后100万亿 tokens 的创造者激励计划。那这个创造者激励计划呢，目前还有这么多，这个还有之前是100万亿啊，现在还有91个亿。那我今天在第一时间申请，那小米的效率非常高，我申请了之后1分钟不到，邮件就发过来告诉我申请成功了。那它这个里面呢，主要是面向于一些开发者呀，或者是有想做项目的啊，可以来申请。然后他给我发了一个叫 Pro 的套餐，这个套餐的价格应该在300多块钱啊，300抱怨329啊，然后相当于是免费赠送的一个 tokens。那小米的在这方面呢还是很大方的哈，然后包括之前 Mini Max 2.7，然后也发了 tokens，然后让大家3天之内用完，好多人申请完了之后还没开始用就过期了，有点坑哈。那小米非常大方。然后呢，那我们今天来介绍一下它的一个开源的这个大模型。那这个它的一个这一篇技术介绍呢，它前段时间就发出来了，但是它今天更新了一下它的一个这个榜单的一个测评的一个结果，主要是把 DeepSeek V4 做了一个对比。那目前呢，整体的从综合排名上来看的话，超过了 DeepSeek V4 Pro， 然后目前是开源榜首。这个榜单呢，我们看看就行，不一定能说明一些说明问题，但是呢，它整个的性能确实很强，尤其是在小龙虾里面，然后被小龙虾之父点赞过，63分，然后应该是除了 OPUS 4.6之外的最高的一个大模型了。然后同时呢，它在SWE Bench Pro 上面的整个的一个分数也是非常高的。那目前 Kimi K26应该是最高的，然后呢，小米的这个呢略差于这个GPT 5.4和那个 OPUS 4.6，也算是在第一梯队。然后在 Terminal Bench 里面的话呢，也是相当的高的一个分数，然后相当于比这个 GPT 5.4稍微差一点点。当然 GPT 5.5也已经出来了哈，他们可能没有拿5.5的那个做比，5.5的效果确实更好一些。那好的，它目前是有2个模型，一个是一个叫 Minimum 2.5 Pro， 一个是2.5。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官网的一个开源的这个情况。那它目前的开源呢有4个版本，一个是2.5 Pro 和 Pro Base。Base 就是没有经过后期强化训练的，然后你可以在上面基于它去再做强化训练，去做2次训练，然后的一个基座模型。其实把基座模型开源出来的厂商应该除了 DeepSeek，另外一个就 MIMO，其他的厂商好像没有，都是开源的，都是强化训练之后的一个模型，所以这个还是非常不错的哈。千问好像也有，但是我也记不太清了哈。那它2个模型有什么区别呢？然后呢，这个2.5 Pro 它是一个1T 参数的模型，也就是俗称万亿参数的1T 就是万亿的一个参数的一个模型。那它整个的一个分数呢也非常的亮眼然后呢，目前是超过了DeepSeek V4 的一个模型相当于 DeepSeek 一出来就被人秒了当然也是它从 DeepSeek 出来的人哈。然后呢，这个模型呢，它是一个纯文本的一个模型，激活参数42 bit，其实很小，所以说它推理的这个性能的要求也没有那么高。然后原生支持 FP8 的一个模式，目前呢，它也支持这个SGLang 以及 VLM 2种方式进行部署，就是开源的目前呢，在 VLM 官方也已经支持了就这个可以直接去部署。然后感兴趣的话可以来在这儿试一下。然后目前呢，在英伟达 H200上做过验证。然后这是这一个，那这是它的一个Pro 的一个模型。那还有一个就是一个2.5没有不带 Pro 的这个版本。那它的这个版本呢，反而是个多模态的。这个模型的参数呢，只有311个 B 的一个大小，然后呢，整个的参数呢也300多个 G，模型权重。然后呢，它是一个拥有自主能力的一个原生多模态大模型使用了统一的内购的文本支持，然后支持图像、视频音频这个解码。然后呢，目前呢也是基于V2 Flash， 然后做的扩展训练，然后增加了视觉、音频和编码的就是音频的编码器，然后能够实现对视频进行解码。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直接上传一个视频让它进行理解，比如说做一个视频的审核呀，那它就可以来做。然后它同样也采用了一个混合注意力架构然后呢，它里面用到了一个滑动窗口，这个应该也是它为什么能够达到1T 的上下文对了，这个一直没强调DeepSeek 最牛逼的一点就是它们1兆的上下文，那 MIMO 呢它也是1兆的上下文，那它相当于使用了这个滑动窗口的这个机制，这个跟 DeepSeek 稍微有一点点区别哈，然后扩展了6倍，它的原生应该是256的，然后这样的话它就支持了1T 的一个上下1兆的上下文哈。目前呢，它的原生多模态呢，就是只配备了一个729G 的一个参数的视觉，一个混合注意力和一个 MIMO 的 Audio 的一个音频编解码器，然后能够实现对图像和音视频的一个理解，这一点还是非常不错的。在这个小模型下能够做到这个全模态的大模型，那个百度的我记得好像也是接近1T 的哈。
然后目前全模态的就百度和Kimi K2.6，那剩下就是 Mimo，然后 Mimo 呢这个才300多个300多 B 的一个参数，然后能够同样实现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效果。那我们看一下它的多模态的一个参数的一个情况，那它整体的一个分数呢比那个Kimi 呢要稍微弱一点点，然后呢这是在 MMU Pro 上面，这相当于是 OCR 的。这个也是一个 OCR 的。那目前呢，它应该是在这个方面呢，应该是也是非常强的。在小龙虾里面呢，整个的使用应该也是，我看看拉一下，目前应该也是除了OPPO 和GPT 之外，目前能力最强的。然后多模态呢，因为好多都不支持所以这个就是全模态的。那目前呢，跟谷歌对比稍微弱一点点这个呢也是基本上接近了。但是要知道，它才是一个300多 B 的一个参数所以在这个来说，对于它来说已经很牛逼了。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它在编码能力上面，这是一个300多 B 的一个模型，一定要带着这个参数来看，要不然意义不是很大。你看我们的整个的一个分数的话，也是非常强悍，超过了 Gemini 3.1 Pro， 然后这个也是目前应该是接近于 Kimi 跟 Kimi 是一样的 K2.6。然后呢，这个Turmeric Bench 呢，然后应该是也是头部的当然要知道 Kimi 可是1.1个 T 的参数，然后所以说它还是非常不错的。然后呢，它是310 B 的，然后激活参数只有15 B 这是一个非常非常不错的一个大模型。然后呢，目前它也支持 SG 浪的一个部署，我们可以看一下然后呢，同样应该也是支持VM 的一个部署。那这个是它的一个情况。那榜单说这么多没有意义，我们看一下它具体的一个情况。那我呢在它的一个就是它官网做了一个测试。那我们先拿这个榜单让它提取了一下这个里面的内容全部正确我们可以看一下。当然你说这种对吧，纯就是打印版的这个提取没有任何意义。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然后我顺便让它打印出来，让它解释了一下然后它的一个关键看点就是在它的综合排名应该是开源领域最好的，然后超过了 DeepSeek V4，然后编程能力呢也比较扎实，然后应该是跟显示是跟 Kimi K2.6齐平的一个水平然后呢，那这个没有什么说服力，那我们再看看，那这种登机牌的一个提取也是完全正确没有错误，准确率100%。然后呢，这个也是打印的吧，对吧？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种呢，这种它的提取，当然这个因为你说可能这边有已经提取好的，对它有影响，那你要这么说的话也有可能，那我们这个就不算。那我们再来看看这个复杂的。这个是这个也不算复杂吧，这个是俄语的。那俄语的提取呢也是完全正确那这个俄语的也没有什么说服力。那我们再来看这种手写题那但是这个手写题看的还是比较清楚，所以呢，它的识别准确率100%。那这个你可能觉得那个还是太清楚，那我们看看这个，说白了这第一个字我给你放再大，肉眼也看不出来然后这里面的字说实话看起来非常费劲，但是我们再来看它提取的，同样准确率完全正确这是 Mimo。然后我当时我这几个拿的参数其实是拿的就是那个叫什么百度的 Pad OCR 的专业做 OCR 提取的来做对比，然后目前 Mimo 的准确率几乎到99%所以说准确率非常非常的高当然不是因为他送了我这个 Token Plan 我才给然后确实是很高。然后呢感兴趣的话可以来申请一下他这个 Token Plan， 然后在哪儿来着？然后呢目前也非常简单它只需要问几个问题，邮箱，然后你常用的工具，然后最主要的就是描述你用的场景，比如说还有一些你的证明你用token 消耗量比较大。第二个呢，证明你在开源领域有一定的影响力。那我提交的时候确实没有超过1分钟就立马就那个给通过了。那目前呢还剩29天的时间，然后还有90多亿，然后赶紧来领取吧。那今天就介绍到这，谢谢大家。